可以原谅他吗？他在等你，我们很大，小孩。
冬眠蛮爽的哈，真的感觉哦。我不是猴子的，黑猩猩。哦，黑猩猩。他们很聪明，这只小猴子、小猩猩，他的那个麻布袋被抢走，结果去拖回来，拿在妈妈的旁边玩。哦。哎，很聪明。嗯。这只小 baby 很聪明，自己会铺床哦，好可爱。他铺床哦，他会躺看看，哎，不舒服，再起来拉一拉，呵呵，很可爱。羊羊。